欢迎回到我的频道，我是汉涛 TV。今儿这期节目呢，大家看到又到了电脑前，这说明什么呢？这期节目啊，咱们又要聊一聊旅拍短片剪辑技巧的分享。那前一阵儿呢，我做了一期节目，跟大家分享了一下我是如何为 Vlog 做声音设计的，然后那期反响还不错啊，就大家都说学到了很多东西。但也有一些朋友去诟病说，那期节目中用到的这个素材片段是一个猛男在厨房吃汉堡的这样一个桥段，它跟实际旅拍场景相差太远，简直就是南辕北辙。那得，今儿呢，为了满足大家对我的高要求、高标准啊，我呢就选取了一段正儿八经的旅拍片段来跟大家聊聊，我是如何为旅拍短片去加音效的，从而让你的这个旅拍短片更加身临其境，更加有代入感，更加有那种电影感。那选取的短片呢，就是我前一阵儿刚刚发布的那个拍摄于马鞍山、京都鞍马山的那部小短片。OK， 那废话也不多说了，咱们先看小片。京都の北に鞍馬という山があります。1日間をかけて山の中に回ってみると決まりました。This train is bound for Kurama。那这个小片段呢，就是我这次拍摄于京都鞍马山的小短片的一个开篇的部分，其实大概也就不到20秒的时间。那我想通过这个小片段来跟大家聊聊我是怎么加音效的。就像上次我跟大家分享过的一样，这个一个短片的音效呢，要分为3层，是吧？第一层是环境音，第二层是一些动作拟音，第3层呢就是一些特殊音效。这样3层叠加起来，才是能营造一个更饱满、更丰富的一个声音环境。那我们先来说第一点哦，第一点就是这个短片的第一个画面。一趟列车缓缓驶出站台，那这趟列车呢，就是开往这个鞍马山的这个列车。这趟列车驶出站台的声音是我后期配的。那为什么我没有用到这个现场录制的声音呢？第一点，现场录的声音比较嘈杂。第二点呢，是因为这是作为一部整个短片的第一个镜头，我想让观众听到一个非常干净、比较精确的这样一个声音。这里要分享一个经验，就是说，关于列车驶出站台或驶入站台，它有很多种音效，有列车快速通过站台，有列车驶入站台，有列车驶出站台，有不同速度的驶入和驶出。所以我觉得我们在挑的时候呢，应该挑选一个更加贴近我们这个画面里发生的情节或者动作的这样一个音效，把它加上去，让人听起来更真实、更舒服。第二点呢，就是来到了车厢内。大家都知道，坐列车的时候会听到车厢内有那种特殊的声音嘛。选取车厢内的音效的时候，我选取了2种。我为什么选择2种车厢内的音效呢？为的是让观众觉得他正在处于这个车厢里不同的位置去观看这个车厢里的发生的事儿，我会营造一个这样的感觉。那这2种音效其实也是我后期找的配上去的。当时录的时候啊，这车厢里有一个小 baby 一直在哭，一直在哭，他家长也管不住他。这样作为我们旅拍过程中应该是经常遇到的突发事件、不确定的事件，也不可能跟人家说你让你孩子别哭了，闭嘴，我现在收音呢，这样就造成一些不必要的这种中日冲突。所以为了避免这种冲突呢，我选择了后期配一个音效，也不是不可以。那第3点要分享的就是你看到有一个画面是从车头前面一个骑自行车的人刚好路过，那这里呢，我给他配了一个自行车铃声。大家可以想象就能知道，我在我那个距离其实是根本收不到一个骑自行车按铃声的这么一个声音的。但是我觉得既然你看到了这样一个骑自行车的人，那么如果你给他一个声音的话，会让觉得这个人是存在感会变得很强，也更有这种身临其境的代入感。那关于这一点呢，我想分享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也是我在加音效的过程中不断去学到的一点，就是
当你配一个音效的时候，一定不要说特别夸张。什么叫夸张呢？那用这个自行车铃声来举例，就是说自行车的铃声会给观众造成一种困扰，会让他突然觉得，哎，有一声铃声会吓到他。那我觉得这样配音效的效果其实是有点过犹不及。有时候我们在刚刚学会去加音效的时候啊，会把什么音效都想加上去，然后把什么音效都调的声音比较大。我也之前也犯过这个毛病。有时候我看我自己老早这个剪辑的一些片子，然后发现那个音效声啊，真是有点过于突出了。英语里有一个词叫 subtle， 这个词呢翻译过来就是说精细的、细微的、狡猾的。我觉得这个词用来形容配音效的一个效果非常的合适。就是我们这个音效加上去之后啊，要让观众听到了这样一个声音，但是又不让他察觉到，不打扰到他观看整个片子的这样一个感受，要让这个音效呢越发的若隐若现，欲盖弥彰，欲遮还休，能达到这样一个效果，我觉得就非常好了。你可以把你剪完了这个完成的片子放在那儿，完了隔1-2天的时间，再仔细看的时候再去听一下这个音效有没有打扰到你去观看这个片子，会不会有某一个音效声音会特别突出，让你觉得有点突兀。那这时候我觉得这个音效就加的有点过了，你需要调整。千言万语呢汇成一句话，就是音效非常重要，但是别让你的音效抢了戏。 OK， 我们继续说回我们刚才这个小片段啊。第4点要分享呢就是报站声。 This train is bound for Kurama. 这个声音真的是当时录制的啊。为什么这里我要选择用录制的声音呢？因为这个报站员说了一句话，我觉得特别重要。 This train is bound for Kurama. 这个内容跟我这部短片的内容和主题都太贴切了，所以我在这里一定要用到。万幸的是，当时录这句话的时候，那个孩子好像已经下车了，所以没有那个婴儿的啼哭声，可能有一些简单的车厢里人说话的嘈杂声，但是不影响大家听到这个报站员的声音，所以我觉得就非常好。最后一点要分享的就是作为这个小片段的一个结束，我用了一个音效。 This train is bound for Kurama. 之前在剪辑的时候我是这样设计的，就这个片段要和后面的鞍马山的片段形成一个比较明确的区隔，所以我需要一个音效来帮助我来把前面这个车厢里发生的事情做一个中断。之前有朋友在 B 站私信我，问我这个音效叫什么，我现在跟大家说一下。那位朋友，如果你看到这儿的话，记得敲个弹幕告诉我啊。这个音效叫 Glass Shard， 翻译过来叫摔碎的杯子。熟悉音效的朋友们可能都知道，有很多音效都是那种从特别低的这样开始，慢慢提升到它一个特别高的一个音调，然后啪戛然而止，收在这儿。这个音效跟那种音效也是差不多的，但是为什么我选择了这样一个声音呢？是因为有很多的这种循序渐进、戛然而止的音效，它的这个比较适合那种片段呢，都是一些冲突感比较强、比较激烈的画面，然后啪让它收住。但是我觉得我这部短片的风格呢，比较舒缓、比较平静，然后甚至有点小清新，所以我要选择一个既能有戛然而止的效果，但是又不会那种很剧烈、给人很冲突感很强的戛然而止的音效。所以这个音效我觉得非常合适。那在这里再分享一个小技巧，就有时候可能大家觉得，这样一种戛然而止的音效很难找。其实我觉得大家都知道水滴声或者说爆炸声吧，你们可以尝试一下，把水滴声就是哒这样一个声音，把它倒放，看看什么效果。倒放过来这个声音效果跟我用在片子里的音效效果是差不多的。所以如果大家有时候有些音效找不着的话啊，可以就用现在你有的音效，试着把它加速、减速或者倒放，看看能不能产生一个你想要的那个效果，然后把它用在片子里。OK， 那以上的5点分享就是这期节目的一个要点啦，如何通过给旅拍短片加音效，然后提供一个让人身临其境的感觉。京都の北に鞍馬という山があります。1日間をかけて山の中に回ってみると決まりました。This train is bound for Kurama. 这回
你们没得说了吧？这回这素材可就正儿八经的旅拍短片，而且我觉得确实还挺干货的。哎，我好像这样把自己的短片剪辑的这些思路，甚至这些剪辑的幕后操作台，分享给别人看的这样的博主好像不太多哦，所以大家一定要珍惜。如果你觉得这期节目对你的剪辑或者说下一次的旅拍制作有一定参考或者灵感的话，一定要记得给我点赞、评论、投币，一键3连。多希望你们跟我说一句，你必有了。哎，又到了说再见的时候了。如果你想看一些关于旅拍摄或者剪辑方面的分享呢，我之前发布过很多期，你可以去我的频道翻阅。别的不说了，咱们下期再见，拜拜。